解决床上问题。天虽说很热，郭嘉兴偶尔还是要和领导们一起喝点酒。郭嘉兴其实不能喝，也不喜欢喝，但是一把手王主任爱喝，又喜欢在晚上召开会议，这一来会议就难免开成了宴席。王主任的酒量其实也不行，喝的并不多，但是贪，特别的好这一口，还特别的爱热闹。这一来，几位领导只好经常凑在一起，陪着王主任热闹。王主任的酒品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并不喜欢灌别人的酒。然而，王主任常说，一个人的能力有大小，关键是干劲不能丢。喝酒最能体现这种干劲了，人还是要有点精神的。为了精神，郭嘉兴不能不喝。郭嘉兴最近喝酒有了一个新的特点，只要喝到那个份上，一回到床上就特别想和玉米做那件事。喝少了不要紧，过了量反而也想不起来了，就是那个份上特别的想，状态也特别的好。究竟是多少酒正好是那个份上呢？却又说不好了，只能是碰。这一天的晚上，郭嘉兴显然是喝到了好处，正所谓的那个份上，感觉特别的饱满。回到家，家里的人都睡了，郭嘉兴点上灯，静静地看玉米的睡相。看了一会儿，玉米醒过来了，郭嘉兴正冲着他十分怪异的笑。玉米一看见郭嘉兴的笑容，便知道郭嘉兴想做什么了。郭嘉兴在这种时候笑得真是特别，一笑停住了，一笑又停住了，要分成好几个段落才能彻底笑出来。只要笑出来了，这就说明郭嘉兴想那个了。玉米的脑袋搁在枕头上，心里头有些犯难。倒不是玉米故意扫郭嘉兴的兴，而是前几天玉米刚刚到医院里去过，医生说各方面都好，只不过女医生再三关照郭师娘，这些日子肚子可不能压，实在憋不住了，只能让郭主任轻轻的浅浅的。玉米听懂了，脸却红得没地方放。玉米对自己说，难怪人家都说医生最流氓的，看起来真是这样，说什么都直来直去的，一点遮拦都没有。不过玉米没有把女医生的话告诉郭嘉兴，那样的话玉米无论如何也说不出来的。玉米想，他反正生过孩子，应当懂得这些的。郭嘉兴显然是懂得的，并没有压玉米，说白了，他并没有真正的做。然而他的手和牙在这个晚上却极度的凶蛮，特别的锐利。玉米的乳房上面很快破了好几块皮了，玉米的嘴巴一张一张的，疼得厉害，却不敢阻挡他。凭玉米的经验，男人要是在床上发毛了，那就不好收拾了。玉米由着他，郭嘉兴喘着气，很痛苦，上上下下的没有出路，继续在黑暗中痛苦的摸索。这怎么好？郭嘉兴喷着酒气说，这可怎么好？玉米坐起来了，寻思了好半天，决定替郭嘉兴解决问题。玉米从床上爬下来，慢慢的给郭嘉兴扒了。玉米跪在床边，趴在郭嘉兴的面前，一口把郭嘉兴含在了嘴里。郭嘉兴吓了一跳，他也算是经风雨见世面的人了，这辈子还从来没遇过这样的事。郭嘉兴想停下来，身体却不听自己的话，难以遏制，而玉米却格外的坚决，格外的配合。郭嘉兴只有将房事进行到底了。郭嘉兴的这一次其实是在一种极其怪异的方式中完成的。玉米用力地抿着嘴，转过身，掀开马桶的盖子，突然便是一阵狂呕。郭嘉兴的问题解决了，酒也消了一大半，特别的销魂，对玉米有了万般的怜爱。
郭嘉兴像父亲那样把玉米搂住了。玉米转过脸，用草纸擦一擦嘴角，笑了笑，说：“看来还是有反应了。”一早醒来，郭嘉兴便发现玉米早已经醒了，已经哭过了，一脸的泪。郭嘉兴看了玉米一眼，想起了昨天晚上惊心动魄的事，有些恍然若梦。郭嘉兴拍了拍玉米的肩膀，安慰他说：“往后不那样了，不那样了。”玉米却把脑袋钻进了他的怀中，说：“什么这样那样的，我反正是你的女人。”郭嘉兴听了这句话，心里头涌上了一种很特别的感动，这是很难得的。郭嘉兴看着玉米脸上的泪，问：“那你哭什么？”玉米说：“我哭我自己，还有我不懂事的妹子。”郭嘉兴说：“这是怎么说的？”玉米说：“玉秀一心想到粮食收购站去，对我说姐夫的权力那么大，对他算不上什么事。我想想也是，都没有和你商量就答应了。这些天我总是想，权再大也不能一手遮住天，先把老婆安排进了供销社，又要把小姨子送到收购站去，也太霸道了。我不怕玉秀骂我，怕就怕老家的人瞧不起我，说玉米嫁给了革委会的主任，忘了根忘了本，嫡亲的妹子都不肯伸手扶一把。”郭嘉兴想起昨天的夜里玉米的要求，说什么也不能不答应的。郭嘉兴侧着脑袋，眨巴着眼睛想了想，说：“过几天吧，哈，过几天，太集中了，影响也不好。再等等，我给他们招呼一声，哈。”